美国总统拜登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15号在三藩市费罗丽庄园会晤，在目送习近平离开之后，拜登出席了会后记者会，会上有记者就问到拜登会不会仍然说习近平是个独裁者的时候，拜登就回应说在某种意义上他是一个独裁者。会场上除了有摄影机拍着拜登本人之外，同时又有镜头正面向观众席的一边，刚刚好捕捉到这一幕。坐在前排的国务卿布林肯在听到拜登说习近平是独裁者的时候，一副焦虑不安的尴尬表情，就好像觉得拜登又讲错话了。